真的太糟糕，跟踪又被发现了，你居然被我笑点了，这激我的脑，整个世界都能听得见我的心跳，我想都没想转身我就跑，第二次遇见你，你居然又对着我笑，假装不在意，假装我没看见你，其实我的心里已经开心的冒泡，这镜子里的自己傻笑，嘿嘿嘿。